鹿晗因恐高症怕坐飞机，真爱粉们都知道，他不是一点飞机也不能坐，而是能不坐就不坐。但在最新一期的跑男中，要从维也纳飞往阿尔卑斯山，坐上飞机的鹿晗也让大家第一次见识了传说中的鹿晗怕坐飞机是有多严重。据悉，还未上飞机前，鹿晗就已经开始感到紧张了。同行的其他人都安慰鹿晗，没事，就1个小时。我们会飞很久吗？应该不会吧，1个多小时而已。1个多不是1个小时吗？一个小时，1个小时，1个小时。好了。紧张吗？我头有点晕。镜头刚扫到鹿晗的时候，鹿晗还没意识到镜头在拍他，所以并未多加掩饰。能看到他整个人并不是靠在椅背上，而是身子向前倾，手紧紧抓住前面的座椅，脸色发白，呼吸都有点急促的样子。而意识到镜头在拍自己后，鹿晗勉强地露出一个笑容，努力克制自己的紧张不安。邓超过来看了看，也发现鹿晗实在不对劲，叫工作人员赶紧换一个宽敞点的座位给鹿晗。感觉已经给小鹿换一个稍微宽一点的地方，他现在不太舒服，因为他这个位置太挤了，让他在第1排的那个。去那边休息一下，是吧？